我们还是比较倾向于吃中餐吧，对，我们一个是中餐，然后排名第二应该是日料，对对，就会比较符合中国人的口味，对。日惹，忘了，小时候15年的时候去过日惹，我上次去过一个小地方，对对，就是其他的那雅加达转机了一次，OK，忘了去哪里。 印尼菜，我们好像没有怎么吃过印尼菜。对，我们吃的比较少吧。对，吃的比较少。其实酒店的也是在中餐。酒店还是比较多元化。对，可能吃过，但我不知道哪个算印尼菜。